原标题：开国十大元帅的外号各叫什么？林彪叫大姑娘，聂荣臻的是，每个人基本上都有一个符合自己特征的外号，有的外号很奇怪，有的甚至还不好听。不过这些外号都没恶意，今天我们就来看一看开国元帅们那些奇怪又好玩的外号吧。一、彭德怀，彭大将军、彭大元帅这个名字来源于毛主席这句“谁敢横刀立马，唯我彭大将军”这句诗。二、林彪，大姑娘林彪这个奇怪的外号和他的性格有关，他性格内向，不爱说话，像个姑娘似的，非常腼腆。后来大家就给他起了大姑娘这么一个外号。三、刘伯承，当代刘伯温有伯承，因为在北伐战争中用军入神，在攻克大足、渠县、新都等重镇中屡建奇功，加上他的名字和明初大将刘伯温相似，因此他也被称为当代刘伯温。四、贺龙，贺胡子贺龙这个外号完全是因为他长了一脸浓密的大胡子，因此大家都称他为贺胡子。五、叶剑英，叶参作叶剑英这个外号还是毛主席给他起的，毛主席非常欣赏他的军事能力，每次见面都称呼他为叶参作，渐渐的这个名字就传开了。六、罗荣桓，罗婆婆罗荣桓非常擅长和人相处，他也一直是林彪的搭档，而且他待人和善，心思比女人还细，渐渐的就有了这个外号。七、朱德，红军之父朱德是中国工农红军最早的领导人之一，对红军建立和发展有着很深的影响，因此他也被人尊称为红军之父。八、徐向前，溥仪元帅徐向前元帅因晚年辞去了国务院副总理兼国防部长、中央军委副主席等一切职务，成为一名没有职务的元帅，因此他有了溥仪元帅这个称号。九、陈毅，陈爽子陈毅性格爽朗，行事不拘一格，待人真诚，因此他也有了陈爽子这个外号。十、聂荣臻，鲁智深聂荣臻因为抗日期间在五台山痛击日伪军，保卫了五台山等众多寺庙，毛主席曾称赞道，五台山前有鲁智深，今有聂荣臻，聂荣臻就是新的鲁智深，因此他就多了一个鲁智深的称号。这十大元帅的外号各有特色，你们最喜欢哪一个呢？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